世子爷，这个七是什么意思啊？秦公子说了，七亲八摸酒喝酒，快给咱们世子爷来一口啊！哎，世子爷，这玉佩好别致啊，这还能分开组合，能送我吗？这可不行，这玉佩可是我们秦王府的象征。不过，其他的随便吧。来扒这儿。走，转2场。择年。哎，世子爷，你把咱店里最漂亮的花魁都带走了，我们这生意怎么做呀？怕什么？我不过是带着3位妹妹回家吃个宵夜，回头就给你们送过来啊！小心，世子爷，你慢点。哎，你他妈没长眼啊！失陪一下。殿下，一定是南蛮国王得知陛下举行全国比武招亲，他功亏一篑，特来使阴招了。也只会是他们了。前面不远处便是皇城了，再快点！是，驾！去，把他们2个带走。什么人？行侠仗义之人。殿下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我看你是找死！殿下，秦公子，秦公子，你在哪儿呢？殿下，此人好生厉害，若是他接了皇榜，南蛮贼子岂敢造次？秦公子，秦公子，秦公子，你在哪儿呢？你上哪儿去了？哦，我就找了个地儿方便去了。你手上怎么有血？没事儿，小问题。你干什么？这可是皇榜啊！皇榜？南蛮国王3番5次向我大梁请求赐婚，要陛下把长公主嫁出去。可是我堂堂大梁公主怎么能嫁给南蛮呢？所幸陛下发布了皇榜，比武招亲，谁要是能力压南蛮，就能迎娶长公主，一飞冲天呐！啊！想我秦墨在执行境外特殊任务时，意外穿越到了这个时代，本想当一辈子的纨绔，但是今日却阴差阳错接了皇榜，要不顺势送原主家一场造吧？趁现在没人，要不然你还是贴回去吧。贴个屁！这皇榜老子接了。世子爷，朱公子，快上车呀！来了！这乱接皇榜可是要杀头的，我可不能惹祸上身呢。啊，走啊！秦公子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娘喊我早点回去，我就不去了。告辞，秦公子。正好老子独享。哼，走。这，你说什么？有人徒手轻松解决了4位南蛮顶级高手？是的，陛下，我与公主殿下亲眼所见。此人是谁？可留姓名。我们没有看清楚脸，不过听见有人叫他秦公子。
皇兄看，我还捡到了这个。这不是秦王府的玉龙佩吗？定是秦王府的人救了你。秦天策可是有2个儿子。不知道陛下说的是？肯定是二公子秦豪了。此人从小文韬武略，有勇有谋，被秦天策当作接班人培养，不像秦墨那憨子纨绔，整日花天酒地，不学无术。启禀陛下，有人接皇榜了。什么？谁接的？回陛下的话，听说是秦王府家的公子。好啊，这下我大辽的颜面上保住了。太好了，殿下，二公子不光救了你，还要光明正大的娶你。皇兄，快把玉佩还给我，明天比武大会上，我要亲自还他。来人，传旨。周公公，奴才在。通知南蛮，告知状况，并派人调查秦王府的情况。遵旨。对不起了，长公主，不把你送走，我儿怎能称帝呢？没想到我的卫星电脑竟然刻在我的脑子里，一起穿了过来，无需电源网络便能直接购买，这不就是典型的系统吗？世子爷，不是说有宵夜吃吗？对啊，在哪儿啊？我怎么没有看见呢？你们便是本世子的宵夜啊！拿去啊，把这些给我挨个换。不用拘谨，让我们接着奏乐，接着舞。秦墨，你个逆子，给我滚出来！谁让你接皇榜的？这就是原主爹娘，看来脾气不怎么好啊。走，赶紧给我走！秦墨，你个逆子，给我滚出来！谁让你接皇榜的？父亲息怒，孩儿接那皇榜只是为了平定南蛮，孩儿咱们秦家可以一飞冲天啊！闭嘴！你这个逆子，说出这番话来，不觉得脸红吗？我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整个荆州城都知道这皇榜是你弟弟豪儿接的，你这天煞孤星，你也配？我天煞孤星？晴空无月，星辰陨落，此子乃天煞孤星，只能任其自生自灭，不然会影响家族的气运。跟我读。人之初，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习相远。性本善，性相近，习相远。不教，狗不教，谁让你在这学的啊？有你学的份儿吗？1、2、3，别动啊！哎，这就好了。哎，手伸直了，目视前方。哎，好。哎，你个废物在这干嘛？来人啊，把他给我扔出去！
原本还想送你秦家一场造化，看来你这个秦家没这个命了呀。大哥，我知道你从小就看不惯我，一心想抢我风头，但是你这花天酒地的模样，去接这皇榜，不是让全荆州城都看我们秦家的笑话吗？秦墨，你纨绔荒唐也就罢了，你心眼还这么坏。你弟弟豪儿整日为家族分忧，为父亲排忧解难，而你就知道背地里争风吃醋，置我们秦家颜面于何存？把马鞭给我拿来！哼，我看你这个逆子就是欠收拾！你想干什么？我若给原主挂上一个弑杀双亲的罪名，好像说不过去。算了，让他们自个儿折腾。秦墨，你想造反吗？非打不可啊！你这个逆子，去接皇榜，丢尽家族的颜面！我打你，我南溪心头之怒！哎呀，父亲，你误会了，这皇榜呢，是我替秦豪接的。这秦豪常年在军营里边，我就怕皇榜被别人抢了，就替他接下来了。你还有这等觉悟？哼，还打我吗？不打，为母啊，还要赐你一桩姻缘呢。还有这种好事啊？镇北侯之女苏璎珞，请苏小姐进来。是。眼下苏家人濒临绝境，秦家是我唯一的希望，我说什么也得嫁进来。苏教尉，夫人邀你进去商讨婚事。夫人今日邀请我来秦府商讨婚事，难道是出了什么事？您还是亲自去吧。话说这侯爷之女质量应该不差吧？配你绰绰有余。不错，还算是个绝色美人，可惜了脸上有疤，不过买点疤痕修复的药应该能够处理。夫人，璎珞当年的婚约不是跟二公子秦豪定下的吗？现在怎么……抱歉啊，苏小姐，因为豪儿不小心接了皇榜，不出意外的话，马上要成为驸马，所以你……那你也不应该让我……怎么，苏小姐？你们苏家家道中落，父亲战死沙场，而你也毁了容。秦墨虽然痴傻，行为荒唐，但好歹也是世子，难道还配不上你？啥？居然是让我接那家暴的烂摊子啊！夫人执意让我嫁给这个傻子，璎珞宁愿孤独终老。另外，别我招亲可没那么容易。二公子，请您三思。就这还嫌弃我了？圣旨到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秦王府二公子秦豪不愧为我大梁之英才，前护长公主有功，后怒接皇榜，欲力压南蛮，朕倍感自豪。望明日练兵场比武招亲，能扬我大梁国威。钦此。豪儿，你救了长公主，什么时候的事儿？举手之劳，不足挂齿。这家伙可以，我这辈子救人无数，总统都救，就是没救过公主啊。不枉你爹我亲自将你培养，此等大事都能低调不宣扬。再看这个废物，难怪人家看
看不上你。苏教委，你也看见了，如果你实在受不了这傻子，我们也可以取消婚姻。不行，父亲离故，留下太多债务，如今我只能仰仗秦家。夫人，璎珞不想背负违约之名，我可以嫁给这个傻子，但是有一点，这傻子绝对不能碰我。苏教委，这点可以放心，我这大哥手无缚鸡之力，以你的武艺，那今晚我便在秦府留下吧。哎，没问题啊，苏小姐，我房间就在这儿。恶心，给我安排一个房间。不错，有个性。奴才调查过了，那皇榜好像不是二公子接的，而是那憨世子接的。这下好办了，秦家不是想一举成名吗？那本宫今儿非得让其出城。娘，我这还有半截玉龙佩呢。我看那半截玉佩有些污损，送去工匠那儿处理了。没事儿，我家豪儿仪表堂堂，戴这半截也是好看的。啊，我这玉佩怎么也只剩半截了？难不成是被某个花魁顺手牵羊了？陛下驾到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秦公子是？就是那位，殿下，你快看，果真是他！太好了，等他夺冠，我要亲自将玉佩还给他。等等，那个傻世子的腰间怎么也有半枚玉佩？可能是拿去变卖荷花井去了吧。不过殿下你放心，虽然这俩兄弟都佩戴着玉龙佩，不过不同的玉佩是不能组合的。我只是觉得有点巧合。陛下，这次接皇榜的不光有荆州城秦王府，还有云州皇家、建州李家。不错，看来我大梁还是人才济济啊。不过想要战胜南蛮，还得是秦豪这等天资英才才行啊。我说，大梁陛下，我要你赐长公主与我蛮族通婚，你非要举办全国比武招亲，不是自取其辱吗？我泱泱大梁，不割地，不通婚。想要迎娶我们长公主，还得问问我们大梁男儿答不答应。你是云州城接榜者，刑部尚书之子黄亮。建州城接榜者，建州巡抚之子李丰。殿下，来了来了。荆州城秦王府秦天策之子秦豪。不对吧？本宫听闻，荆州城接皇榜者好像是秦王府的世子爷秦墨呢。我操！我这一个来看热闹的，怎么一下扯到我头上来了？启禀太后娘娘，皇榜虽然是我那傻大儿所接，不过他是为他贤弟秦豪所接，只是秦豪常年在军营，军务过于繁忙，才如此为之。荒唐！从古至今，哪有替人接皇榜的？那这皇榜岂不是谋人害财的工具了？对吧，陛下？太后所言有理，不过这特殊情况，特殊对待，你总不能和一傻子计较吧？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。根据我大梁律法，凡是参与接榜者，
必须亲自参与。若是陛下偏袒，那这天下世间，皇家的威严何在？完了，不会替下二公子让这傻子上吧？不行，他上跟直接认输有什么区别？太后娘娘，整个荆州城只宣贴一张皇榜，若我二子都想为国分忧，该如何效忠？那便让他俩一起上吧。皇上英明。娘娘，这让那秦豪赢一局又如何？只要秦墨那家伙出丑，效果是一样的。不是让你待在府里吗？你跟着来做什么？那我走。你现在还走得了吗？秦家一世英名，今日啊，全毁在你这个废物身上！你还不赶快滚上去！哼。没事的，秦伯伯，说不定等他上去了，秦豪就已经将对面全部解决完了。我家豪儿如此优秀，定能挑此重任。哼，都说大梁人才济济，今日一看不敢苟同啊，居然连傻子都派上来了。也罢，接下来本王宣判一下比赛规则。3局2胜，至于比什么，由我们南蛮决定。朕举办的是比武招亲，自然是比武，什么叫由你们来决定？放心，我们不会太吝啬。再者，难道你们大梁都是一群只会蛮力的武夫吗？切！狂妄！你南蛮要比什么？我秦豪都奉陪。哼！关键时刻还得看秦豪公子。对，有他在，大梁输不了。口气倒是不小，就是不知道气力如何。这样，第一场就比力，如何？这不是我大梁镇国神兽大梁雄狮吗？你们想干什么？这大梁雄狮重达近1000斤，居然被他给抱了起来。这南蛮果真是天生神力吗？大梁雄狮国之荣耀，却被我南蛮勇士轻松拿捏。看来你们大梁国底蕴不够厚重啊！该死的蛮夷，敢辱我大梁！这南蛮国好像也有镇国神兽啊，与其在此愤恨埋怨，倒不如将他国神兽摔个稀巴碎。此言甚好，是我大梁哪位勇士所说？殿下，是那傻子说的。啥？是他说的？殿下息怒！你看家国危难跟前，我的傻大儿都能开窍，实乃是朝廷之幸事啊！寓意我大梁绝无败相。那就按他说的做。陛下确定？当然确定，不然怎能解我大梁子民心头之恨？
此乃我南蛮国兽太阳神牛，诸位，开始你们的表演吧。这石牛感觉也快重达1000斤了吧？如果是实心的话，那恐怕翻倍都有啊！太阳神牛可是用天然奇石雕刻而成，何来空心一说？这不要说摔碎了，能举起来都谢天谢地了。请吧，大梁的诸位。是谁说的？要摔他国神兽的？看我干什么？看我二弟啊！我二弟天下无敌，区区一尊神牛，还不将他摔个稀巴碎啊！你立下的豪言，让我来完成。这几百斤的东西，你硬要换成几千斤，这是人能举起来的吗？快让那个废物下来！你刚刚骂我什么？我骂你是废物，刚刚还觉得开了窍，成事不足败事有余。同样是一个父亲生的，怎么2个人差距就这么大呢？还不给我滚下来！差别是挺大的，我一只手就能举起来的东西，在他眼里全是恐惧。什么？一只手能举起几千斤的石牛？快让那傻子下来，不然局面没法控制。怎么？你们大梁吐出来的唾沫，还有舔回去的道理吗？你说这让他上去干什么？完了，这下全完了。殿下，那傻子朝石牛走过去了。他这是要干什么？给我购置2套滑轮吊轨，是否付款？确定付款。我还不信拿捏不了你们。购买失败，余额不足。啥？这些东西还得花钱买，余额只剩100，滑轮吊机得300，这下怎么整呢？愣着干嘛？你倒是摔啊！来，把我南蛮国兽给我摔个稀巴烂！我靠，这下怎么办啊？难道要出洋相了吗？啊！真是天无绝人之路，给我购这2个滑轮。哎，你到底举不举？急什么？来人，给我准备几根马手，还有几根结实的木桩。这傻子想要干什么？用绳子绑住石牛有什么用？难不成他要背起来？天方夜谭！赶紧给朕滚下去！如此虚张声势，朕还以为你有什么好办法。你这不是哗众取宠吗？别，我们可都期待这位大梁勇士单手摔碎我南蛮国兽呢。那你可看好了，翘首以盼。哼！天哪，这石牛竟然……这怎么可能？这怎么可能？他竟然单手举起了几千斤石牛！该死，他是怎么做到的？你们刚才那叫拿捏吗？看好了，这才叫拿捏。我让你们南门上，他就得上；我让你们南门下，他就得下。哼，我让你南蛮死，他就得粉身碎骨。
好，这怎么可能？事实都摆在你们面前了，还怎么可能？还是说，你们南蛮人都眼盲心瞎呀？岂有此理！你竟敢侮辱我南蛮！第一场比试，我大梁国胜。太好了！我听说这傻子平时就爱捯饬一些稀奇古怪的东西，没想到真让他们给碰上了。这就是傻人有傻福吧？接下来应该全看二公子的了。太后，无关紧要，才一局，接下来运气再好也没用了。哼！大王，让老夫会会他们。此人好生眼熟，这不是我大梁诗仙李孝如吗？没错，接下来我们比作诗。至于诗词的题目，你们大梁请便。我想，李诗仙都能接住。好你个李孝如，敢背叛大梁，替南蛮出战！殿下，这话说的，老夫效忠于谁，这是老夫的自由。毕竟诗词无国界。完了，李孝如诗仙之名，绝非空穴来风，我等如何应对啊？怕什么？我秦豪的诗词也未尝不利，尤其是这7部作诗，我还从未惧怕过谁。既然题目由我们大梁定，那就便请长公主殿下您来出题。早就听闻二公子才华横溢，没想到今日有幸见证，那我就出题了，请各位以相思为题作诗。那老夫就看看这些后生的造诣。李公子，黄公子，来吧，你们先展示。本人擅长武艺，在诗词造诣方面稍有欠缺，要不李公子细题作诗，我李峰那是信手拈来。赐教。不过，我平时都以家国天下事而作诗，这情爱相思，我不屑做。狂口小儿，你直接说不会便是，逞能什么？看来还是让老夫替你们先打个样吧。哼！孤灯残影夜三更，一纸相思莫为凝。遥望星河千万里，清风可寄梦中情。不愧是大梁第一诗仙，才迈出3步就做出如此精美绝伦的诗。糟了，这下二公子压力大了。仰望星河千万里，清风可寄梦中情，这首诗太完美了。虽然希望渺茫，但我相信二公子可以创造奇迹。轮到你们了，你们俩不会是软蛋子吧？你说他是软蛋，我无可厚非，但是李诗仙，你可听好了，加油呀，二公子！一别关山，雁影沉，霜风偏入客衣深。人间纵有千般月，不抵青眸半盏春。好，不愧是我秦天策的儿子。大梁诗仙要3步才能作诗，我们家豪儿2步就能做这么好的诗。可惜啊，看来我与二公子今生彻底有缘无分了。我就说二公子肯定行吧。人间纵有千般月，不抵青眸半盏春。这首相思所作的诗，思的是什么呀？啊，思春呐！你才思春呢！这如此高雅深学的东西，岂是你这傻子能理解的？我说二弟，你是不是对这高雅深学有什么误解啊？什么意思？这大梁第一诗仙所作的诗，虽然如同一坨狗屎，它好歹比你的那一坨要稍微圆润那么一点。什么？你敢说我们2个做的诗是狗屎？对啊，2坨狗屎，
你的更臭。这傻子虽然侥幸赢了一局，但这也太无法无天了吧！你个孽障，赶紧给我闭嘴！你二弟也是你配羞辱的吗？既然秦家世子如此目中无人，说明有更好的杰作要公之于众。太后娘娘，我那傻儿子连自己的名字都不会写，怎么会作诗呢？你的意思是，你们秦家在故意扰乱招亲赛场？这娘娘果然料事如神呢。好，我倒要听听你作的诗。不是吧？这傻子真会作诗？班门弄斧吧！我的傻大哥，你可听好了，这7步作诗，你要是做不出来，今儿可没人能保得住你。啊，还需7步？你大哥我张口就来。锦瑟无端50弦，一弦一柱思华年。庄生晓梦迷蝴蝶，望帝春心托杜鹃。沧海月明珠有泪，蓝田日暖玉生烟。此情可待成追忆，只是当时已惘然。这小的时候，母后给朕取的小名叫柱儿，给云舒取的小名叫弦儿。朕的母后叫夏华年，一弦一柱思华年。好啊，好，痛彻朕心呐！此情可待成追忆，只是当时已惘然。母后在的时候没有珍惜，茫然不知，现在母亲离开，才知道回忆都成了惘然。母后，贤儿好想你啊！这都能凑巧遇上，我就随意做了一首诗。长公主殿下，你哭什么呀？没什么，我只是想念我母后罢了。哦，原来如此。看来我这首相思做的诗出现了立竿见影的效果。怎么样，太后娘娘，这首诗可很满意啊？这可是你做的诗，难不成是太后娘娘您做的？大胆，竟敢反讽太后娘娘！我可没有啊！这大梁诗签都在这儿，要是我偷别人的诗的话，早就跳出来了。我就怕偷到太后娘娘所做的诗，这不才这么问的吗？哎，老夫输了，惭愧呀！他都说他是偷的了，我们哪里输了？就是偷的诗，也是大梁才子所作，此事让老夫汗颜呐，无脸再挂诗仙之名啊！没用的老东西，还是让我来对付他们吧。哼，拔剑吧，小子，让我领教一下你的锐气。拔什么？拔剑！我拔剑？哼，你们南蛮输了，3局2胜，你们国王自个说的，赶紧给我滚蛋！他们走！哼，没想到这南蛮国竟如此的不堪一击啊！对，还不是咱大梁一傻子。哼，没用的东西！咱儿子现在是驸马了，我儿子现在是驸马了，我儿子现在是驸马了！秦爱卿，今儿你们秦家可是给了朕一个大大的惊喜啊！二公子不仅救了长公主，还力压南蛮。朕决定将自己最疼爱的妹妹许配给二公子，不知小妹是否愿意？豪儿，你还傻站着干什么？你快去啊！慢着，陛下是不是搞错了？力压南蛮的不是秦家世子爷秦牧。没错，第一场摔国寿，第2场写相思，皆是大公子所赢，关二公子什么事？这大公子是个傻子呀！朕总不能将自己的亲妹妹……陛下有交代过傻子不能参加比赛吗？如今当着世人的面，人家赢了比赛，皇上又要另选其人，这让世人如何看待陛下？这，你兄妹已经够让本宫头疼了，如今再来个秦豪，本宫该如何应对？摔国寿，他那是投机取巧，不是真本事。写相思，他100%也是偷的，也会成为驸马。
人家都能偷，你作为二公子，连偷都不能偷。我只是不屑罢了。为了自身尊严，弃身国家颜面。太后娘娘，秦墨是做不了驸马的，他已经有婚配了，就是我身旁的镇南侯之女苏校尉，对吧，墨儿？墨儿是谁啊？墨儿是你啊，我的好孩子。苏校尉，你说你是不是我家秦墨的娘子？是。好险，我还真以为要嫁给这个废物。废物是骂上瘾了吧？本来没想收拾你，现在不好意思。哼！既然苏校尉承认是我娘子，那便当着众人之面与我拥吻一个，我便认。你，苏校尉，你快去啊，眼睛闭下就好。让我亲他，我宁可去死。看吧，谎言不攻自破了。你个孽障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想娶长公主，我要让她尝试一下，哼，我到底是不是废物？你个淫贼，无耻！难道公主殿下想要打自个儿皇兄的脸吗？行了，秦家世子驱逐南蛮，成为驸马，合情合理，这事儿就这么定。皇兄，我不要嫁给这个废物傻子。朕当着天下百姓的面，怎么食言呢？啊？这半截玉佩不是我的吗？我还以为被花魁顺走了，怎么会出现在他手中？这是你能碰的？不是，这本来就是我。哎，唉，算了，等我将这个购物系统给研究透彻了，再来收拾你。余额不足，请充值。拿着古代的200两银子，能充进去吗？充值成功，充值金额2块。啥？这200两的银子到这才2块，这100比1的比例也太夸张了吧！哼，这所谓的系统真是黑影，看来得想办法多搞点钱才是。哼！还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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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什么好钱？还钱！天经地义！还钱！这些钱可是我们真金白银借给你父亲的。对，还钱！我们也不容易。还钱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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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赶紧的，快还钱！朱夫人，你看，你们能不能先帮其垫上，后面璎珞一定想办法还给你们。我不是已经表达得很明确了吗？你只要和那个傻子行周公之礼，这些钱我们都替你还。二公子，你若是之前上去做做样子，岂会让那家伙得逞？二公子，你也是这么想的吗？那便如你们所愿吧。这咋了？这咋了？你来的正好，你上次的亮眼表现，苏校尉是彻底的爱上你了。真的？带我去你房间吧。去我房间做什么？做你平时去青楼做的事。你想占我便宜啊？没门儿！笑话了，像人家30两，这些人是干嘛的呀？我们是来收账的。他父亲镇南侯生前收了我们不少钱。看来你父亲生前也没少吃喝嫖赌啊！你放屁！你以为人人都跟你一样？我爹那是心疼他手下的将士，他们战死沙场，朝廷那点抚恤金远远不够，我爹才借了不少钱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误会你了。他欠你们多少钱啊？前前后后总共加起来10万两。不过周夫人，
以承东偿还。不用，这账算在我头上。这家父为国捐躯，你们就这么为难人家女儿？你们心真狠呐！你瞎说什么？我们这也是为你好啊！不用，无福消受。看来真是翅膀硬了。行啊，10万两银子，你倒是掏啊！对，我们现在就要钱，快还钱！啊！给我2天时间，不就是10万两吗？我们凭什么相信你？就是凭什么相信你？快还钱！还钱！就是还！2天我要是没有还上的话，随你们处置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，2天内还不上10万，你就自己去解除驸马身份，再给豪儿跪下磕头认错。这次我就给你担保了。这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果然还得是父亲大人，2句话就把这家伙给绕进去了。这2天你就好生休息休息，等着当你的驸马吧。你犯不着这样，哪怕你现在挂着驸马的身份，但他们都知道你的情况，不会寄钱给你的。谁说我要借钱啊？我就不能自己搞钱啊？不过话说回来了，你还有多少钱啊？要不借我一点？我没钱。不可能！你堂堂赵武校尉，6品军职，你会没钱啊？我每个月的军饷都替我父亲还债了，我自己的事情我自己会处理，用不着你管。2天赚10万，早知道当初就不该夸下这个海口。这世上真的有活儿，能每天赚10万两吗？有是有，但是想要完成，几乎是不太可能的。什么活？北坡军营最近出了邪祟，士兵们屁股生疮，坐立难安，而且战马发疯，半夜嘶鸣，走路一瘸一拐的。辅国大将军赵芷若爱将如此，豪掷20万军饷处理此事。意思是，这活值20万？可以这么理解，但是弄不好可能是要被杀头的。走，去看看。我就随口一说，他们已经砍了好几个江湖术士了，我劝你还是别去了。那你就忍心看着我给秦豪下跪啊？那你就忍心看着我给秦豪下跪啊？行吧，去看看也可以，但是你可别盲目整活。哎，走。哎呀，走啊！文王大人，小的在此等候多时了。事已准备妥当。这位是咱大梁最有名的江湖术士，我可是花了好大的功夫才找到的。参见文王大人。我母后交代过，想让我大哥顺利称帝，就得彻底征服辅国将军赵芷若。文王大人请放心，今儿咱们一定能征服赵将军。该死，这唐元又在干什么坏事情？唐元是谁啊？怀化中侯，正7品下级军职，比我低2个军职。不过这个人啊，官威可大得很，因为他现在在替文王办事，他还经常骚扰我。骚扰你？对啊，要不是因为我与秦王府有婚约，恐怕还会更过分。没事，找机会我替你收拾他。谁让你是我的女人？谁是你的女人？我劝你还是不要去招惹他，因为他是文王的人。那就是文王吗？是的，沈太后的小儿子，他一共有2个儿子。哎，他们旁边那个江湖术士，是不是也是为了这20万而来的？不，他们可不差钱。我猜这沈太后应该是为了赵将军而来的，看来是想拉拢赵将军，为他儿子称帝做铺垫。难怪那沈太后又是让我当驸马，又是让我打擂台的，原来是拿我当棋子啊！看来你也不是很傻呀。那我这个棋子可不能任人摆布，
走，我们去看看。哎，你要报复沈太后？我报复他做什么呀？我是去看看能不能搞到那20万，不光全是为了你啊，我也缺钱。走。赵将军，文王大人带来高人前来为将军分忧。什么？文王？什么？文王？是的，他们正在外面等候。宣。赵将军，听闻我大梁将士近日遭了邪祟，我马不停蹄的找了咱们大梁最好的江湖术士前来为此分忧。文王大人有心了，我也正为此事发愁呢。启禀赵将军，秦王府世子秦墨求见。秦王府世子？那个傻子吗？他来做什么？他说来找点钱花花。好大的胆子，敢来北坡军营找钱，这傻子怕是不想活了吧？本将军是悬赏了20万军饷，没想到连个傻子都敢接，让他进来吧。赵将军，秦公子只是心疼将士前来慰问，并不是来搞钱的。他太激动，一时口误。那请问这傻子带了多少钱来？前来慰问，不会是空着手来的吧？这小子真是空着手来的。谁说我空手来的？我可是带了东西的。啥呀？打开啊。这家伙真替我出头啊！但这不出大事了吗？你王府世子竟然敢打朝廷命官！不好意思啊，汤圆，他可能脑子不是很正常啊。谁说我脑子不正常了？虽然我是世子，但是我现在是当朝驸马，该打。当朝驸马也没有官职，更何况还当着文王大人的面。你最好别提文王大人，你一提他，说不定连他都要给你一巴掌。文王大人怎么可能打我？文王大人和长公主殿下虽然是同父异母，但是长公主殿下是文王的姐姐，那么我就是文王的姐夫。你当着文王的面骂他的姐夫，你说你该不该打？这傻子脑袋够灵活的呀。行了，驸马爷，这是军营，不是你开玩笑的地方。如果没什么事的话，就先请出去吧。啊？谁说我没事儿？我听闻文王大人请了一位高人来驱除邪祟，我这特地前来一睹风采的。可以，刚好由驸马爷给我做个见证。来人，将病得最重的伤兵给我抬上来。文王大人真的确定救治好这些被邪祟侵蚀的伤病？当然，我敢拿这种事开玩笑吗？天地玄宗，万气之根，助我灭金，妖魔亡形，五行三界，八卦斩鬼，给我跑！这里真有东西啊！天雷奔地火，破除噬金邪，让其饮下此符水吧。这多久能起效？回禀将军，已经起效了。这么快吗？什么感觉？回禀将军，屁股不怎么疼了，而且也不心慌发冷了。真驱走邪祟起效了？那是当然，这位高人可是我们文王大人跋山涉水，
苦苦等了3天3夜才请出来的高人，只想为赵将军分忧啊！我代表北坡军营谢过文王大人。你是不知道这些将士的情况，真是担忧死我了。哦，对了，还有马匹，好像也中了这邪祟，这该怎么治？也是服用此圣水，再加大剂量便可。太好了，我立马安排人摆上一桌宴席，必须好好款待你们。行了，现在可以走了吧？走什么走？哼！你干什么？这灵丹妙药，我也想尝尝什么味道。尝出来了没有？什么味道？尝出来了，这里面有曼陀罗花、生草乌、硫磺、硝石、大麻，全是各种麻沸散。我现在舌头都还麻着呢。这怎么可能？你是怎么知道的？你们花里胡哨表演一番，然后给将士灌各种麻沸散，当然就不会痛了。而且麻沸散还有镇痛的效果，当然不会心慌。短期是达到目标了，但长期服用麻药和毒药有什么区别啊？还真是麻沸散啊！不是麻沸散，这所谓的高人会双腿发软吗？你们，赵将军。现在我们的士兵每天都在痛苦和煎熬中死去，我们的办法好歹能让士兵减少受到的痛苦。这家伙假惺惺的在这装圣人，他连术士都没请，只会来拆台捣乱。这哪怕是麻沸散，我也愿意替天喝，因为每天真的生不如死。听见没？至少我们是真的在乎将士的生命，而你呢，能做什么？哼，我能彻底救治好他们。你确定？军中无戏言。若救治不好，任凭处置。那请问你的术士呢？我就是。赵将军，带我去将士们生活的营地看看。什么味道这么臭？这是军营粪坑，大伙上厕所的地方。环境卫生这么差，拿这玩意儿擦屁股，大概率是感染了，不是什么邪祟。不对吧？军营历来都是如此，使用过的厕筹丢在桶里，用盐水浸泡，以前从来没有出过这类问题。听见没有？我看你根本就不会，纯粹在这瞎猜。我瞎说。那么我请问，赵将军平时是用什么擦屁股？你问这个做什么？破案，寻找原因。丝绸。苏校尉呢？书馆购买的纸张。如果是邪祟，你俩常在营中为什么会没事？还有这位侍卫，你为何会没事？我一般是偷偷溜出去上厕所，用的树叶。答案已经显而易见了，问题就出在这个茅坑还有厕筹上。平时谁在负责这个区域？唐忠侯，你别血口喷人啊！之前的茅坑也是这种情况，怪不得我。哼，我就不信你能找出证据，除非你把粪桶里的水给喝了。哼。这水被人动了手脚，水里的盐分太少，抑制不住细菌的生长。看来唐忠侯私下克扣了不少盐吧？你放屁！每桶水的标准是每斤水16两盐，我都是按照标准放的。谁若不信，可以尝一口试试。没错，凡事都得讲证据，可别血口喷人呢。嘴硬是吧？不要以为赵将军不敢尝粪水就治不了你，老子能治你。来人！给我上一桶清水，准备1斤盐，还有厕筹。这家伙要干什么？不知道。诸位请看，在液体中，盐分越高，浮力越大。这是因为盐溶解在水中会增加液体的密度。这里有一桶没有加盐的清水。你们看，这厕筹是不是比这粪水里的厕筹沉得深？而我若是倒上1斤盐，
你们再看看呢？还要狡辩是吧？说你平时到底贪污了多少军盐？文王大人，文王大人救命！文王大人，我是因为……私吞军盐，置将士性命于不顾，理应该杀。世子爷，这凶手已经找到了，但马匹问题又该如何解释？半夜嘶鸣，四肢发软，这马可不是用这擦屁股啊！带我去马厩吧。这些战马平时可精神了，但到了这北坡军营，就不吃东西，半夜嘶鸣，四肢不稳。军营里都在传，这北坡军营以前是乱葬岗。以前有出现过这些类似的情况吗？有，但很少。但这一次，却集体发病。这些战马平时都做些什么？就训练啊，然后去矿山拉矿石。世子爷怎么一下子沉默了？给我10万两，今晚之前我会将将士还有这些马匹全都给你医治好。怎么要携款跑路了？任何地方都是先办事再拿钱，你这事儿还没办完呢，就想要钱？本将军是拿了20万军饷出来处理此事，但也是事成之后。你这……如果你想看着这些将士在痛苦中死去，可以不给。可我要怎么相信你？你还有别的人选吗？我这10万只是花在将士身上，我要赚的是你剩下的那10万。这是10万银票，今晚你若是食言，别怪我不客气。哼！赵将军，你这是被他给骗了呀！哼！来人，派人给我跟着他，别让这家伙给我跑了。是。为了替我还债，你连面都搭进去了。想什么呢？去，给我召集荆州城最好的铁匠。找铁匠要做什么？你去召集便是了。我出不了军营，你可以。好。去，给我找间清静的营帐。我要好好休息休息。啥？休息？去便是了。是。我不是让你去盯着他吗？你跑这儿来做什么？驸马爷今天一天都在营帐中睡觉，中途只让2个军医进来过。什么？睡了一天？这不是胡闹吗？带我去营帐。这9万两白银只能换成900块，全换成这些头孢和消炎药，还有卫生纸。不过能够救这些将士的命，还是值得的。不是让你救人吗？我怎么听侍卫说你在营帐里睡了一天？还好我技高一筹，知道他要跑，派人盯着，是不是逃跑无望？只能坐以待毙了。余下的10万两给我吧。什么？之前给你10万，你没如约救人，现在竟还敢向我开口？别以为你是秦王府世子，我就不敢杀你。秦家世子诈骗军饷，置大梁将士性命于不顾，理应该杀。你太过分，竟敢如此戏弄于我，那就别怪我无情了。驸马爷，太好了，驸马爷，用了你的药，伤兵们都能下床了。执医这么多年，从未见过如此厉害、有效果的药，把好几名伤兵从鬼门关拉了回来。赵将军，您这是？你们赵将军想要杀了我？赵将军，万万不可！北坡几千名将士药到病除，你若砍了驸马爷，会成为千古罪人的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不是在营帐里睡了一天吗？
怎么可能救治了好几千名将士？受伤的大部分士兵都是屁股感染，红肿充血，坐立难安。驸马爷给我们带来了头孢，让我们冲水给伤兵喝，可以防止感染。还有情况严重的，驸马爷准备了牛应龙痔疮膏，此药膏挤入屁股里面，立马能镇痛清凉。之前受伤不能走动的士兵，现在都可以走动了。还有卫生纸，就是桌面上的那个。他说我们现在上厕所的方式很不卫生，以后上厕所都用着卫生纸擦屁股。洁白如玉，光滑柔软，竟还自带芳香，这感觉比丝绸还贵吧？驸马爷说贵倒是不贵，但不好购买。但他教了我们如何制作，用桦树、针叶树的木浆提取纤维，再净化蒸发。总之，造纸坊已经有专人在搭建了。对，驸马爷还给我们保证，以后每个人都有干净的卫生纸可用。这不光救助了北坡将士，居然还做到了体恤军心。这些将士们每日最恶心的便是上厕所了。那马匹呢？你别说，你把马匹的事也一并处理了吧？马匹我们不知道，驸马爷只告诉我们怎么救人。我就知道马匹的事儿你处理不了。谁说处理不了？北坡马匹已经全部处理完毕。王马监，此事是真？是的，赵将军，这驸马爷叫了荆州城的铁匠替马穿上了鞋子，这马现在欢腾得很。无稽之谈，马还需要穿鞋子？文王大人，这人光脚可以走路，为何还要穿鞋呢？硌脚啊！你都知道硌脚，马难道不知道？可是马有马蹄，还要做防护。那必须的。你们之前常年生活在平原草地，马蹄磨损少，自然很少出现这种问题。但是这北坡军营不一样，周围全是矿山，大部分都是石板路，再加上一路上有很多小碎石，马蹄自然磨损不少。因此，秦公子在马蹄上钉了马掌，这样在任何情况下，马蹄都不会受损，日行千里不是梦，晚上也不会因为疼痛而失明了。这我怎么没想到？竟还真以为是邪祟作恶。你要是想到了，也就不会杀我了。啊，对不起，我立马安排人摆上一桌宴席，罚酒道歉，再给你多加5万军饷。啊，钱我可以要，饭我就不吃了。不是秦公子，我只是一时气急糊涂。你看你……行了，给钱。告辞。秦公子，你等一下！该死，竟然让这傻子给坏了好事！这就是你平时住的地方？之前的侯府变卖还债了，这是我重新租的一处院落。不错，安静偏僻，很适合我创业搞钱。喂，你给我站住！女人的闺房意识你能乱闯的？你给我出来！以后啊，你就在这个地方创业招人。这是什么？你从哪儿搞来的？哎，你不管，你只需要知道，这个就叫做活字印刷。哎，到时候你就去招几10个工人，然后采购一批纸张，让他们每天就抄这本小说，发在报纸上，明白了吗？报纸？对，就叫报纸。大梁的百姓们啊，知道消息的机会，除了官府张贴的告示，就没有别的了。所以有了咱们这个活字印刷啊，咱们就可以将小说连载在报纸上。这玩意儿贼上瘾，一定可以日进斗金。可是很多百姓并不认识字啊。这好办呐，咱们可以请一些清贫书生读给他们听。总之，只要让他们每天都期待着咱们的报纸连载，这可是一个舆论利器，这是一张王牌。舆论？打个比方，比如说你家人被冤枉，
锒铛入狱，以前的百姓们不知道，但是现在可以通过报纸将证据公布出去。有了报纸的传播，到时候就会传遍大街小巷，这样舆论四起，朝廷自然就放人了。总之啊，咱们得赶紧搞起来，好好赚钱，这样就能治你脸上的伤了。来，我先教你这个活字印刷应该怎么做啊。你看啊，这样，这个，你偷袭我？不是说想要证明是你的娘子，就要亲你一下吗？哼，那你理解错了，我说的是这样拥吻。你不是说只亲一下的吗？那只能怪你没挑对场合和时候。皇兄，我不想嫁给那个废物秦墨。长公主殿下近日茶饭不思，再这样下去，身体恐怕会出问题。陛下，你就想想办法吧。眼下唯一的办法，只能让文武百官联名上书，才能封住太后的嘴。朕已经想好了，让秦墨那小子去翰林院。去翰林院做什么？读书识字啊。到时候再把二公子喊上，这一对比，效果便立马出来了。可是那家伙虽傻，鬼点子却多，还知道偷师，我怕。无需后怕，朕已经安排辅国赵将军来教学兵法军事。秦墨那小子去过军营吗？懂兵法军事吗？对，这赵将军铁骨铮铮，平生最痛恨的就是一事无成的废物。到时二公子一定会受到赵将军青睐的。而且朕听闻北国军营最近出现了怪事，想要成为朕的驸马，必须解决此事。他秦墨敢接招吗？到时候朕再游说一番，百官之子绝对不会允许大梁出现这等驸马呀！太好了，还是皇兄最心疼小妹。那我这就去邀请二公子与我一同去翰林院。一提起二公子，瞧把他给高兴的。一点都不懂得怜香惜玉，折腾人家一晚上，连觉都不让人睡。你这不是在马背上长大的吗？怎么，这身体素质按理说应该异于常人才对啊。再强也经不住你折腾啊。看他们疲惫的样子，就知道他们没凑齐钱。我可是打过招呼的，任何人都不能借钱给他。诸位，一会儿都给我凶神恶煞一点，看我怎么好好收拾这家伙。钱呢？怎么才2000两？你差的可是10万。对，赶紧还钱，不然别怪我们不客气。嚷嚷什么？这2000两，这是给你们的利息，看你们等的辛苦。意思10万两本金还没凑到是吧？赶紧滚！不是，你从哪里搞到的10万两？跟你有关系吗？你要是去偷去抢，坏我们秦府名声，我就……放心，这钱绝对干净。那我们滚！看来我这傻大哥挺有能耐，既然不想松开公主，那这苏校尉可就是我的了。等会儿就让你看看我们是怎么亲热的。你干什么？你不是喜欢我吗？抱歉，我现在是你大哥的女人，注意分寸。什么他的女人？你俩有婚约吗？我们虽然没有婚约，但是却已成了周公之礼。什么？你不是连亲他一口都不愿意吗？现在居然……等等，你俩如此疲惫，难不成折腾了1个晚上？啊，你看人挺准啊！既然你把他主动让给我，那我不客气了。你居然和一个傻子那个，你可是侯爷之女啊！你还有脸吗？我现在无比自豪，还感谢二公子的不娶之恩。哼，
长公主驾到！长公主驾到！参见长公主殿下。不知长公主殿下到秦府来，驸马爷不是去除了南蛮吗？百官之子都对他无比崇拜，就想一睹驸马爷的才华横溢，举世无双呢。既然百官之子如此抬举我秦王府，咱们也不能自视清高啊！大哥，走吧。你回去啊，把报社照看好，我有大用。你们在悄悄说什么呢？怎么，你们能说，我们就不能说了？走呗。看，那不是那个傻子驸马吗？真来了。对啊，这等人也能当驸马？哎，几个意思啊？翰林堂乃圣地，迈入此地，必是才华横溢、博览群书之人。若是让你进来，岂不是自毁招牌？我可是长公主殿下邀请进去的。是啊，人家可是驸马爷。哼，这等人都能当驸马，实乃朝廷不幸。可惜啊，我这驸马爷连翰林院的门都进不去。就这污秽之地，也配叫做圣堂？你好大的胆子，敢说这翰林院是污秽之地？对，你这意思，我们这群人都是污秽之人了？别以为是驸马就可以乱说，我们现在就联合上书，罢免你这驸马身份。圣人有云，有教无类。这翰林院不看才华学识，只听流言蜚语，这不是污秽之地是什么？你有才华学识，我看你只会偷吧。那也总比某些人连偷都偷不赢的强吧？你想进此门？好，那我考考你，这你要是能偷出来，那我就承认你有资格进去。赐教。我出一上联，你来对下联。听好了，身穿绫罗绸缎，却无锦绣文章。好上联，此上联简直是量身定做。这回我看他怎么偷。我说驸马爷，你倒是对呀。脚踏卑鄙小人，胸怀家国天下。身穿对脚踏，却无对胸怀；锦绣文章对家国天下，造诣甚浓。但是这绫罗绸缎对卑鄙小人是……你说谁是卑鄙小人啊？我可没有骂你啊！你不要自己对号入座了。引对讽人，你的确技高一筹，请进吧。听说今儿翰林学堂来了2位新学子，不知是秦王府秦豪，见过老师。原来是秦府2公子，从小文武双全，老夫早有耳闻。另一位是我，原来是秦王府世子，老夫也略有所闻。不知2位来翰林院目的是？读书明理，修身治国，光耀明媚，治国天下。不错，那2公子呢？他把家国天下情怀都说了，那我还说什么？那好，为师再单独为你出一题，请解析深意。君子喻于义，小人喻于利。君子喻于义，小人喻于利。殿下，2公子不会答不上来吧？这个题我有点耳熟，但是听着有些生了。还没想好吗？这不是给你机会了，你也不中用啊！你给我闭嘴！说的好像你能知道似的。老师，
学生认为，君子所看重的是所行之事的准则与道路，而小人所看重的是所行之事的利益。不知可否？那你觉得这义与利是否水火不容？你们看我干什么？学生认为并非如此。何出此言？因为煮豆燃豆萁，豆在釜中泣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呀？这诗我好像在哪儿听说过，估计又是去哪儿偷来的。不知陛下什么时候来啊？这家伙太会投机取巧了。二公子太过正直，又吃大亏了。没错，这个齐墨一上来就抢先发言，扰乱了二公子的心智，太坏了。陛下驾到！参见陛下。太好了，陛下和赵将军总算来了，这下有他好受的了。那就是赵将军，真是威风凛凛，英姿飒爽啊！那是当然，大梁的半壁江山都是赵将军打下的，被封为大梁第一女将。对了，陛下，今日赵将军来是给诸位教学一下兵法军事。太好了，终于能听到赵将军的课了。赵将军，今儿翰林院可是来了2位新学子，你可要重点关注一下。赵将军，你好。原来是从三品归德将军，年轻一代的翘楚，还得向赵将军多学习啊。至于第2位，当朝驸马秦墨。怎么会是他？都介绍完毕了，赵将军可以开始上课了。陛下，驸马爷连军营开在哪一边都不知道，他听得懂兵法军事吗？瞧你这话说的，能成为我朝驸马的人，必定是人中龙凤，岂会不懂兵法？哦，你这么一说，我倒是挺期待的。那今日我便与诸位学子交流一下两军交战的决定因素在于什么？将领、阵法、士气。果然，术业有专攻，到了二公子的领域了。驸马爷为何一言不发？刚才不是很爱抢答吗？我这不是给某些人一些机会吗？要不然我怕我一抢答，他又没得说了。别人已经说完了，现在该你了。方才二弟说的很有道理，不过还是不够全面。我来6个字总结概括一下，就是天时、地利、和。你这是在胡言乱语吧？没有必胜的士气，优秀的将领指挥，搭配天衣无缝的阵法，你能胜利？那我问你，如果这些东西你都有，但是敌人在高处，你在低处，下起了瓢泼大雨，你该如何处置？敌人顺风，你逆风，人家的弓箭射的就是比你远，你又该如何处置？你这是强词夺理！该死，这都能让他见缝插针。赵将军，你能不能普及一点更专业、更难的？对，以免有些人投机取巧，不懂装懂，让其他学子误会。要更专业、更难的，那便只有排兵布阵了。在历史的场合中，出现了很多惊为天人的阵法，诸位有知道的吗？这个可以，他都没带过兵打过仗，肯定不知。既然没人回答，那我就先来了。紧急防御阵型圆阵，正面攻击阵型方阵，中央突破阵型锥形阵，应对变化阵型钩形阵，攻守两用阵型畸形阵，荷包超迂回阵型雁形阵。好啊，要数能文能武，还得是二公子。佩服啊！这些阵法与公式，我们竟闻所未闻，实乃兵仙啊！这都配叫兵仙？你什么意思？就连题目也能听错的人，也配叫做兵仙？方才赵将军说的是，在历史长河中流传千古的阵法，你说的那些只是普通阵法。难道说你知道？略知一二吧。在我心目中，称得上惊为天人的阵法，只有飞龙阵、云锤阵、蛇翻阵、虎翼阵以及
十面埋伏阵。十面埋伏阵，这是什么阵？连我都未曾听过。化整为零，灵活布局，相当于将一盘沙子撒在你的阵地周围，依托山间谷地，协同各种兵力穿插偷袭，一步一步的消耗敌军的兵力。受教了。不是吧？这谁是老师，谁是学生呀？这家伙只会纸上谈兵，他有带过兵，打过仗吗？我可是率领过5万大军，打过大大小小不少战役。5万大军又如何？若是给你50万大军，你该如何调配？当然是各尽其职。怎么个各尽其职？这50万大军中需要多少步兵，多少骑兵，多少辎重兵？你该如何调配？别说他了，50万大军连我都未曾带过。不过我很好奇，换作是你，该如何调配？对，你能调配吗？别想考我呀！我不会调配兵。那你说个屁！因为我只会调配将，我只需要5个听命令的将军，由他们来调配这50万大军，而我只负责查天文、观地势、精通兵法、谋划善策，言必行，行必果，赏罚分明，令行禁止，这才是我的任务。陛下，要不这课我还是别上了。军营还有要事。怎么了，赵将军？有些自惭形秽。等一下。怎么了，陛下？朕为长公主之事犯愁啊。朕比武招亲，但长公主对所选驸马一直不太满意，希望朕能给二公子一次机会。你北坡军营最近不是出现了怪事吗？要不这样，你俩谁能解决军营怪事，这驸马就是谁的。无比同意。秦墨，你想当驸马就要靠真本事，而不是投机取巧。陛下，北坡军营的事，秦公子已经处理好了。什么？这事儿他处理好了？是啊，替我救治好了伤兵，解决了战马问题，还替我逮住了唐忠侯这个坏人，在里面从中作梗。诸位，你说这家伙是不是诡计多端？明明是公平的对决，这家伙竟然偷偷的去完成了，简直是令人不齿。你去的话，不得一个头2个大？谁说的？我去，一定比你完成的好。哼，从小到大，你哪一点比我强？你分明就是嫉妒我，故意来使诈夺爱。陛下，这对我太不公平了。这样看来，对二公子确实有点不公平。那这样吧，当下国库空虚，你俩谁能填补国库？历来国库亏空，要么是打百姓主意，要么是打世家商人主意。不知二位公子是？增加百姓赋税，我是做不到。世家商人油头滑面的，又不好处理。你这说了，不等于白说吗？我决定，擒贼先擒王，打佛门黑龙寺的主意。这佛门圣地都主动纳税了，那富家商人还敢说不吗？佛门乃宗教圣地，历朝历代谁敢让佛门交税？那可是大梁子民的信仰。而且太后娘娘的大儿子宁王可是忠诚的佛教信徒，黑龙寺就是他出资建的。你们敢收黑龙寺的税吗？有何不敢？近年来这佛门不服役，又不纳税，还收土地，而且还放高利贷印子钱。不打他主意，我打谁主意啊？二公子怎么说？他都不惧，我有何惧？好，那朕特意为你们乔装打扮，看看你们如何收税。二公子背靠秦王府，再加上殿下坐镇，肯定能行。至于那家伙，放心吧，叶宁轩若是被一个傻子收了税，他以后还有脸出门吗？恭送陛下。沈太后若预谋造反，天下又必将大乱。这苍生世道能否安宁，只能看你了，秦墨。前来寺庙收益不错吧？托宁王大人的福，收益很好呀。倒是宁王大人一旦起兵，军需方面无需担心。大哥，不好了！母后让我拉拢赵将军的事被人给搅黄了。谁？秦王府那傻子。就是他，阻止了长公主比武招亲，现在又来坏这事儿。看来此人是不能再留了。母后又发话了，这南蛮国王必须得到长公主，
才能协助我们出兵，让我们想办法将长公主绑了送去。绑长公主倒简单，我在想怎么处理这傻子。不好了，驸马爷与长公主一行人来了。他们来干什么？驸马爷好像说要收咱们黑龙寺的赋税呀。啥？敢来佛门圣地收税？陛下，您更看好谁呀？以前朕是希望秦豪来抵抗太后一党，但眼下我倒觉得秦墨这家伙居然在主动抵抗太后一党。什么？这傻子居然有这等觉悟啊！他可不傻，这可是位心系苍生的圣人，他知道一旦发动战争，受苦的可是百姓。看他这次与宁王的交锋能否有成效吧。哟，什么风把你们给吹来了？你们怎么会在这儿？我来这佛门圣地，自然是为天下百姓祈福，祈祷大梁风调雨顺，繁荣昌盛。繁荣昌盛可不是嘴上说说，得靠实际行动来证明。近来国库亏空，我二弟特地前来征收赋税，还望各位多多配合。什么？佛门也要缴税了？你们佛门富得流油，那点税怎么了？秦老二，你想钱想疯了吧？我给你面子叫你一声归德将军，不给你面子你啥也不是。这黑龙寺可是我大哥出资为天下百姓祈福用的，你竟然敢把手伸到佛门里来！你们黑龙寺手握那么多土地，每天印子钱不断，却从来没有纳过税，今天必须得纳税。你哪只眼睛看见我们放印子钱了？你有证据吗？那你有没有看见我们每天开门接济贫苦百姓？你再看看我们方丈，为了给百姓祈福，不惜坐在油锅里祈祷。行了，闭嘴！哼，你怎么用这种语气跟归德将军说话？归德将军，你可千万不要介意，我二弟脾气不好。这样吧，缴税的事儿，咱们就来问问百姓们怎么说。诸位佛门信徒，今朝廷来人要让我们黑龙寺缴税，你们怎么看？让这些贪官污吏滚！这世道最后一个神圣净土，也要被他们染指了吗？没错，对，南方大旱暑灾，你们不去解决处理，反而是方丈不惜下油锅向天祈福，你们给我滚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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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来我这两个同父异母的兄弟不是那么好对付。是啊，这一旦发动了百姓，看来只能无功而返了。等一下，阿弟，这税你还收吗？你倒是收啊！你一个劲儿的叫我收做什么？我这不是给你一个捷足先登的机会吗？你不收，我可收了。请问一下，宁王大人，是不是只要诚心向佛，就能够修成这金刚不坏之身？那是当然，要不然这方丈怎么能安然无恙的在油锅里祈福呢？哦。等，哎，这就是你们说的金刚不坏之身？哼，就这温度，你搁这泡澡呢，方丈？什么情况？老奴也不知啊。一点烫伤痕迹都没有，难道真有金刚不坏之身？对，我有，你也有。啊！这油温竟只有这样？你以为他是坐在油里，其实啊，他是坐在醋里。醋的沸点比油要低很多，在里面放上一层碱，面上再放上一层油，其实是碱在沸腾，但是上面有一层油啊，所以就像是油锅在沸腾。好啊，这原来所谓的普度众生、假的舍身祈祷，全都是在糊弄我们呢。佛门常说的四大皆空，你们土地也要，香火钱也要，还放高利贷，还不纳税，我看你们这是四大皆有啊！呵呵呵，好啊，看来还得是他呀。一派胡言！寺庙的各种维护开支需不需要钱？
我们只不过是自给自足罢了。再说，你们不信佛还能信什么？你们连信仰都没有了，活着还有什么意义啊？我听闻最近市面上有一种叫做报纸的东西，上面刊登了一篇连载小说，叫什么《封神榜》，上面有很多神仙可以信啊。这《封神榜》我也在看，太过瘾了，里面有很多信封的神啊。对，我们可以信奉里面新的神啊。这《封神榜》是什么东西？我不知道。你们别以为百姓见识少就可以修建寺庙、圈钱垄断。在佛学创立之初，是一种好的信仰，绝不能成为某些人敛财的工具。我们只不过是收取了点百姓的香火钱，维系寺庙的各种开支罢了。这也叫敛财吗？敛没敛财，查一查便知。来人，将这黑龙寺的上上下下给我搜个底朝天。记住，别动里面的任何东西。你敢！我的秦王，你可知道我身后站着的是谁吗？你只不过是一枚棋子罢了。掂量掂量，你身后站着的是谁？我身后站着的是黎明苍生。你可知道，自古诸侯帝王都不敢进犯佛门圣地。今天你要是收了，你确定你能堵住天下人的嘴？当然堵得住。我既然敢来收，就已经考虑过后果。你如何堵？不用赌，我们自己会看。没想到这黑龙寺竟做得如此人神共愤之事。对，太不是东西了！天天每个月来烧香拜佛，把我骗得好惨呐！我们黑龙寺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自个儿看。这谁写的？来，我看看。什么？说我们肆意敛财也就算了，居然还说我们私下开设赌场，拐卖妇女儿童，勾结青楼。这每日周刊是谁写的？本王要是逮住，必将他满门抄斩。一定是你们恶贯满盈，让人看不下去，才有人奉劝他们不要被你们蒙骗。诸位，这黑龙寺查还是不查？查！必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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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查！给我仔仔细细的查！好，就应该这样。是查！不错，竟然能未雨绸缪。陛下的意思，这报纸是？还能是谁？只能是他呗。大哥，怎么说？说什么？走！报，驸马爷，我们在黑龙寺地窖里发现了大量的金银珠宝，一定还有更多。再给我仔仔细细的搜，把庙里的和尚抓出来，挨个问个遍。是。这黑龙寺太丧气病狂了，果然干的都是见不得人的勾当啊！多亏有驸马爷啊，才能重新洗涤这片佛门圣地。陛下，怎么说？谁的一生没有遗憾呢？如果这是我的命，那我认了。今天晚上帮我联系二公子，我想将信物亲手还给他。秦爱卿，你真的是让朕刮目相看呢。秦爱卿，陛下不叫我傻子了？朕岂敢呢？几番操作，让太后一党落荒而逃。眼下你这驸马之位是坐实了。不过朕很好奇，你为何要帮朕？陛下可能未曾见过战争状态下百姓流离失所、妻离子散的惨状。我呢，或许是职业病犯了吧，能帮一把就帮一把喽。那你可曾想过得罪太后一党的危险吗？
陛下，你觉得我像是怕的样子吗？好，果然有勇有谋，朕没看错你。不过长公主那边，你可能得多费点心，毕竟这女人的心思，有的时候真的不好揣摩。陛下，放心，我懂的。你说什么？那傻子派人查封了黑龙寺，那我们辛辛苦苦搜刮的这些钱，岂不是打了水漂了？唉，看来这个狗皇帝发招了。叶天正我倒是不惧，只是那个傻子太狡猾，居然动摇整个天下来栽赃陷害我。比武招亲时，他就初露锋芒，可他毕竟傻了20年，本宫未曾放在眼里，现在养虎为患。母后，现在我们怎么办？赵将军那边恐怕是……我忘了。没事儿，赵将军动摇不了。眼下，我们便有了其他的动摇人选。谁啊，母后？秦家二公子秦豪，屡次三番被他大哥抢了风头，长公主也被抢了，他是最好动摇的。你们可别忘了，秦家手里有20万大军呀。对啊，赵芷若那30万大军动摇不了，我们可以动摇秦王府的20万，加上我们20万，与南蛮30万，70万足以改朝换代了。南蛮那边让宝公主你再安排吗？南蛮剑客已经准备好了。什么？这事让他去办？万一有什么闪失呢？他自己主动要去的呀。他说上次没能与他交手，这次定能取他性命。可以，要他的命最好。到时候长公主一绑，南蛮发兵便可拖住赵芷若30万大军，这叫外患。那内忧那么好？内忧，南国大旱鼠患，到时候派兵去当地煽动难民造反，那狗皇帝必定派兵镇压，我们将不费一兵一卒，就可占领江山。母后大人，果然姜还是老的辣呀！你去负责派人制造内乱，你大哥负责拉拢二皇子。是。什么？那个逆子竟然变得如此聪明伶俐？孩儿无能，成为驸马之事，怕是无望了。谁说的？为母倒是有一计，能力挽狂澜。什么计？你倒是快说呀！长公主不是约豪儿今晚见面吗？只要你把这个想办法让其服下，到时候生米煮成了熟饭，那逆子如何与你抢？若是让长公主发现，长公主本身就对你有意思，而且你还是她救命恩人，不然今晚怎会有？我觉得此事可行。长公主现在是束手无策，只等你去打破这个僵局啊！行，孩儿立马去办。人这一生，往往很多事情都事与愿违。二公子，还一直没有好好感谢你的救命之恩。这一杯酒，二公子我敬你。对了，你还有东西在我这儿，我今儿将它还给你。对不起了，长公主，咱俩可绝不能事与愿违呀。这块玉佩是您落下的，今儿我还给你。我的那半块不是我娘送去工匠那里整修去的，这半块不是我那傻大哥的吗？你什么时候捡到的？比武招亲前一晚，我被南蛮刺客追杀，不是你救的我吗？当时这半块玉龙佩就是你落下的。
二公子，我替你戴上。不必了，这就留给长公主殿下，留作纪念。长公主殿下，这一杯我敬你，感谢公主殿下对我的认可与厚爱。这一带不就全川帮了吗？这下驸马爷的位置可就是我的了。可是这是你们秦王府身份的象征，你若给了我，公主殿下，值得这么好的礼物。只不过我那大哥太过阴险狡诈，这一次，我承认是我输。你这大哥确实让人感觉奇怪，变化始料未及。不过即使他当了驸马，我也绝对不会让他得到我的。公主殿下，你怎么了？我头好晕，胸口有些发热。我先扶殿下去房间休息，稍后替你叫御医。什么人敢擅闯公主府？这公主殿下如果让你这样的杂碎得逞了，我如何向大王交代？哦，原来你是那南蛮剑客。要不是上次我那大哥在擂台上捣乱，你可能早就死在擂台上。你大哥呢？就你还不配做我对手？你他妈的！该死，这南蛮剑客就如此厉害！我说了，你还不配做我对手。我还没拔剑呢，让你大哥来。还不打算出来吗？再不出来，我要了这家伙的命！你终究还是拔剑了。他再怎么样，好歹也是我二弟。上次本想与你一决高下，没想到前两个废物不中用。今日咱们既分高下，也决生死。不愧是南蛮第一剑客，我瞒过了所有人，唯独没有瞒过你。少废话，砍剑！要打出去打，这以后可是老子的房间。哼！哈哈哈，过瘾啊，过瘾！没想到这大梁竟有人能接住我这光影13剑。哼，光影13剑少了，下辈子修炼到33剑，再来找我过招吧。哼，你这都受伤见血了，还需要我33剑？今儿13剑便足以取你性命。等等，剑！等等，你的剑呢？这竟然是我的血！有点东西，但不多。好热，怎么这么热？我操，真是太畜生了，竟然下药！殿下，你没事吧？你等着，我去给你叫御医啊！不要走，男人，本宫要男人。
啊，殿下，你冷静点儿，你看清楚，我是你最讨厌的废物傻子呀！你不是傻子，你是本宫的男宠，本宫现在就要了你！再不住手，你再不住手，我就只能投降了。那南蛮剑客呢？真是老天有眼啊！这样都能成全我。不，秦墨，你个不得好死的杂碎！你竟敢玷污长公主殿下！畜生！我要杀了你！连看的机会都不给我，把刀给我！有人在公主府前院发现了4个尸体，长公主呢？没事吧？殿下，你这是……昨夜，我与殿下在府内告别，不幸遭遇南蛮剑客刺杀，我与南蛮剑客两败俱伤，不幸昏迷。长公主殿下也被吓晕了过去。没想到那家伙趁机玷污了长公主。我今日醒来，便撞见此事。皇兄，你要为小妹做主啊！岂有此理！你竟做出如此人神共愤之事，这可是陛下的亲妹妹，你有没有将陛下放在眼里？这不把你给凌迟处死，我就不姓秦。这下总算是踏实了。之前还怕这家伙为了报仇泄愤才迎娶公主的，如今水到渠成，朕将是如虎添翼。陛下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陛下都快气懵了，还不赶紧去救人，把这家伙拖出去凌迟处理。且慢，朕想听听秦公子怎么说。这个事儿就是个意外，昨天夜里殿下被人下药了，风情万种的把我压在身下。我呢，我也有错，毕竟我没有经受住诱惑。你放屁！我还能将你压在身下？等一下，你说下药，谁下的药？谁下的药就不知道了。不过事已至此，我也是会负责的。再说了，我本就是驸马爷，这个事情也算是情理之中啊。一定是这家伙趁公主昏迷，怕情形反抗而下的药。陛下，宫内出现如此伤风败俗之事，如果不严肃处理，将会被全天下笑话的。既然你都说到伤风败俗之事，按道理你们秦家上下都得遭殃。你是想要让陛下将你秦家满门抄斩吗？行了，这家丑不可外扬，此事就此作罢，绝不能让外人知道。你俩收拾一下，一会儿来大殿见朕，朕有要事安排。皇兄，难道我就白白遭受此凌辱吗？那你想让朕怎么做？将秦家满门抄斩，告知天下秦家世子强行玷污公主，世人知道此事以后，谁还敢迎娶接纳你？速速更衣来大殿！哼！殿下，我为你更衣。你还坐在这干什么？还不快滚！陛下这么着急的叫我等来这大殿，是为什么呀？长公主那脸色，是对朕有很大意见？当然有意见。殿下，冷静点。为什么要冷静？皇兄为了自个儿的颜面，亲妹妹被欺负了，连屁都不敢放一个。
南方大旱引发鼠患，如今10万难民揭竿而起，你居然还在为儿女情长在朕的面前摆谱撒泼！殿下，这是800里加急，信中所说10万叛军已经连攻下2座城池。你说你让朕砍了秦公子，可知平息叛乱，朕派谁去？给我2万精兵，我去。你确定？当然确定。如果皇兄都不能为其撑腰，那我还不能靠自己吗？行，朕便给你2万精兵，但有一点，必须带上秦公子。陛下，就算了吧，我怕在半路上长公主殿下给我嘎了。哼，万一长公主战死在南方，朕可就这一个亲妹妹。那我去吧。他去也行，不过我有一个条件，就是他没有任何话语权，只能当我们的一个马夫。那是自然，我相信以公主殿下的实力，区区10万农民叛军，一定不在话下啊。那你还愣在这里干什么？还不快去弄马车？好嘞，秦公子，事态紧急，留给我们的时间不多了。陛下，毕竟我就是一马夫，我先拜马去了。我就不信离了这个傻子，大梁就能亡。到了南方，你去给我找几个老娼妓。殿下找老娼妓做什么？哼，虽然不能杀了他，但是我能够废了他，不然难解我心头之恨。可是他能看上老娼妓吗？我要给他下迎春散。迎春散，那可是会让人产生幻觉的烈性药啊！就是要让他产生幻觉，让他以为这些都是如花似玉的小姑娘，让他自个儿给自个儿玩废。殿下，这会不会有点……行了，给他留条命就很不错了，快去办。是。哼。你们都是府里武艺最高强的人，这桌上的东西都拿去分了吧。那长公主呢？没一起吗？已被狗啃。好歹是我大哥，赐他一场阴婚吧。切记，此事一定要办得干净麻利点，不能留下任何蛛丝马迹。是。启禀长公主殿下，15000精兵已攻入漳州城，只有小部分叛军抵抗，剩余叛军早已抱头鼠窜。不过是一群手无寸铁的乌合之众，不知道皇兄为何小题大做，还10万叛军，没有那个家伙，本宫处理起来还不是轻轻松松。公主殿下神武，早就应该驰骋沙场了，而不是作为帝国的牺牲品。现在也不晚。英令，让大军继续压境，驱散叛军，剩下的5000精兵打起精神来，保护我大营。是。现在叛军的事情处理完了，就得处理那个家伙了。事准备的怎么样了？都准备好了，殿下。那摆上好酒，请那个家伙前来赴宴吧。药下了没？都到这酒里了。几位老娼妓也躲在营帐外，听候发落。一会儿我们就阿谀奉承他，多拍他的马屁，让他多喝酒，喝得越多，药效越大。明白。哟，这太阳是从西边出来了。长公主殿下怎么今儿想起来请我喝酒呢？这不想着你一路上给我们当马夫，舟车劳顿辛苦了，特意感谢你一下。没错，而且今日我军首战大捷，殿下大悦，坐下来一起庆祝庆祝吧。行吧，几位都进来吧。这人多热闹，就让大家来一起分享喜悦吧。
你这是？我在营地里无意撞见这几位村妇，想着应该是来讨吃的难民。我心想，公主殿下爱民如此，便一起邀过来了。这没事儿，既然驸马爷都开口了，那大家便一起坐下享用吧。说吧。谢谢。诸位，既然驸马爷请大家享用这山珍海味，大家不得感谢驸马，敬他一杯。对，我们敬驸马爷一杯。你们太客气了，不用。敬驸马爷。怎么，驸马爷还有架子，不愿与民妇喝酒？行吧，我喝。驸马爷海量，继续满上。你这是什么？这个呀，纸巾擦嘴用的，就和你们筹捐是一样的。不过这玩意儿是一次性的。你到底哪儿来的？我自个儿研究的。都愣着干什么呀？你们也喝啊！我们不喝，殿下还有要事在身，今儿主要是犒劳你辛苦了。来，再来一个。你这喝一口酒都要擦一下嘴啊！我好歹也是驸马爷，在外人面前还是要注意一下形象。好了，你们先吃，我去方便一下。好热。你说这2杯应该可以了吧？回来看他状态再管，今儿反正有他好受的。对，他不死也要扒他一层皮。好热呀！你们有没有感觉热呀？对呀，身体感觉好烫，仿佛在被火烧。是呀，太热了。我也是。你快去看看，那家伙怎么还没回来？是。热，太热。哎呀，不好了，殿下，营帐门被龟子给堵死了。什么？男人，不可能，这不是2位俊朗的公子哥吗？你们可看清楚了，我们俩是女人。殿下，这迎春伞会让人产生幻觉，他们把我们都当成男人了。该死，我们被他给耍了，我要杀了他！来人，快护驾！殿下，你不是特意教导了，为了怕那家伙呼救，本营帐都不允许外人入内。什么？难道本宫今日？别教会2位郎君，今儿就从此我们不救命啊！来人！救命！谁来救我们？又有好多男人，又有男人。他们被人下了淫药，要是你们来晚一步，本宫今日怕是……殿下，叛军已将我军大营包围，末将是来接你逃跑的。什么？本宫15000精锐长驱直入，不是没有任何阻拦吗？那是对面诱敌深入计，15000精兵一进了包围圈，就被几万叛军包围，早已弃械投降。现在我们整个大营已被包围，快撤吧！再不走，就来不及了。在这儿呢，在这儿，快跑！保护公主殿下！就凭你们几个人，你确定护得住吗？文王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来这儿当然是抚民赈灾啊！那你快告诉他们，我是大梁的公主。
他们都知道你是大梁的公主啊！哎，你不是带兵前来清剿叛军吗？你们好狠的些！我们都沦落至此，你们居然还要派兵来清剿我们！只有文王大人给了我们一口饭吃。昏君当道，大伙团结起来，推翻暴政，跟着文王大人开辟盛世王朝！推翻暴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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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算是明白了，灾民们造反是你在从中作梗。文王，你谋权篡位，不得好死！我不得好死？殿下，眼下还是关心一下自己的性命安危嘛。来人，去将他们给抓起来！驸马爷呢？驸马爷在哪里？殿下，驸马爷可能被这些难民们给打死了。完了，这大梁的江山，难道真的要毁在我的手里吗？老实点！都给我住手！驸马，是驸马来了，他还活着。驸马来了！驸马来了？什么驸马爷啊？我不是马夫吗？这个时候你就别开玩笑了，快想想办法。就算我求你了。哟，没想到还有意外收获呢！我正派人到处找你呢，你倒自己送上门来。来人，把这家伙给我拿下！你们敢？这世道，只有我能来救你们了。我是来帮你们的。别听他妖言惑众，咱们已经揭竿而起造反了，横竖都是一死。去，把他给我抓起来！等等，想造反的只是他，而你们只是想活着，并不是想造反。今日我来，就是特地来救你们的。救我们？粮食呢？对，我们没看见粮食，只看见镇压我们的士兵。粮食在路上。我之所以先派士兵前来，就是想要揪住这只老狐狸。若是粮食先来，他还不一定出来。当前国库空虚，朝廷哪有多余的粮食拨给你们？他们只会无情的残杀、镇压你们。那么我请问各位，你们跟着他造反，这老天爷就能降下雨了，这鼠灾就能够解除了。这朝廷都没有粮食，你们打过去也会被饿死。你们听他的干什么？至少文王给了我们一口饭吃，而你们呢？诸位，那我是不是只要给各位2口吃的，你们就会听我们的呢？可以啊，又来一个送死的！别听他胡说，你们这么多人，朝廷哪有那么多的粮食拨给你们？把这娘们儿也给我抓起来！大伙警惕，伏兵！怎么回事？在哪里？真的假的呀？这怎么办？大家不慌，那是驸马爷给大伙准备的吃的。吃的粮食？粮食？有吃的，还真的有粮食可以吃的啊！哎，这是真的。哎，这是什么？是啥？这是什么？这能吃吗？这个我认识。这是粮食。这是粮食啊！娘亲，这个是什么呀？我看看，这个是干嘛？我也要，我也拿一个。这是什么？啊？这是啥呀？这能吃吗？没味儿，闻着香啊！是吗？是的。你这个香啊！这是压缩饼干，这一块吃下去能顶3天不饿，里面能补充你们各种所需营养。而这些罐头和零食，也依旧能解你们的燃眉之急。你们尝尝。你快尝尝，好吃啊！这个好吃，就是这个好吃啊！你快尝，我从来没吃过这样的味道，真的好吃啊！这宇宙了，这世间竟有如此美味的东西啊！这也太神奇了！刚吃了几口，瞬间精力充足，感觉不饿了。刚才那些东西，只是先让你们饱腹，吃多了不健康，这些才是健康的东西。这些是什么东西？我怎么从未见过？这些是土豆、红薯、玉米，产量很高，而且对环境的要求特别低。只要种植下去，保证你们一辈子都不会饿肚子。有这种好事！这东西这么厉害！可是这天干，老鼠成群结队，我们之前的庄稼都被老鼠给吃完了呀！对，而且我们投的鼠药，老鼠吃了居然没事，我们是真的活不下去了才造的反啊！灭鼠我可是高手啊！我这次特意来就是替你们灭鼠的。你能灭鼠？怎么灭？很简单，老鼠靠声音交流传播。晚上在庄稼地，你们抓一只老鼠，拿针穿它，老鼠就会发出痛苦叫声，并向同类发出危险的声音，其他老鼠都会惊慌逃跑。
这是真的吗？这听着有点道理啊。其次，我还给大家准备了一些占属宝。你们看这属龙，比方就是老鼠洞，这老鼠一出来，我们就。这个占属有了，哎呦，真厉害呀！这来的呀？什么神奇的东西啊？这行了。所以现在你们还觉得处理老鼠麻烦吗？好，就算老鼠你能处理，这老天爷呢？这老天爷不下雨，你这些都白费。我能处理啊。我看你是把牛吹大，你这分明是把大伙当傻子一样。诸位，这分明就是在愚弄你们呢！从未听说过，是吗？这个听不下去。我愚弄？我看你才是在愚弄大伙吧！靠着一碗破粥就想让大伙给你卖命篡位？你没愚弄，那你倒是让老天爷把雨下下来呀！我若是下来了，怎么说呢？下来，我拿命跟你赌。让大伙儿做个见证，你若愚弄诸位，到时候该杀谁，大伙儿都明白吧？可以啊，我这人天性爱赌。你是不是太自信过头了？这世界上不可能有人操控天命。我能，我要让老天爷看看，你让这世道苍生过什么日子。我秦墨愿用10年阳寿去为百姓求一场雨。树立人设呢，你倒是求啊！要想让百姓都信服于我，必须得弄点封建迷信的东西。来，把走之前我准备的那个箱子，让士兵抬到远处去放。我教过你使用方法的。明白。你又在玩什么阴谋诡计？雨呢？急什么？这求雨不得需要准备吗？来人，摆贡品。这真能把雨给求来吗？我感觉不太可能。这家伙摆明就是在故弄玄虚，等下该怎么做就不需要我多说了吧？你说这家伙明明都已经平息民怨了，非要求什么雨，这不是自寻死路吗？万一他真创造奇迹了呢？奇迹？他若真能求到雨，我愿意主动陪他一晚上。好，我可都听见了啊！安静一点，我要开始求雨了。五帝五龙降光行风，广布润泽，辅佐雷公，五湖四海，水醉朝宗，神服命汝，长川听从，敢有违者，雷夫不容。给我下！他这个是随便飞下来，能求雷雨？雨呢？什么动静啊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接着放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这也不像雷声啊！对，这也没有电闪雷鸣、狂风大作呀。我那是向天借雨，借雨懂吗？那3声只是借雨令。那你借到了没有？哎呦，又响了！是哪儿传来的？是啊，这能下雨吗？是啊，我觉得像下雨。这怎么可能？啊！雨就是下了！殿下，真下雨了！这家伙是神仙吗？这他都能做到？啊！下雨了！下雨了！我们有救了！对啊，我们可以不用造反了，我们可以继续救粮食了。这真是当今神人啊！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跪下呀！我们也要跪吗？当然，你们想得罪天神吗？殿下，我们还是跪下吧，万一再惹怒了他们，算了。完了！谢谢！
还是在古代执行任务爽啊！我说文王大人，你现在是说给我了吧？你说你是畏罪自杀呢，还是让我动手啊？姐夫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你就看在长公主殿下的面子上，就饶了我吧。饶？你谋权篡位，今儿要不是驸马爷及时赶到，可能死的就是我们，绝不饶你！叛国罪！上！来人，把剑给我！酒壶给我。你不打算亲自出手吗？这是他们家私事儿，我还是饮酒，看他如何斩华雄吧。看见没？我大哥来救我了，今儿你们都得死！殿下，你没事吧？给我上！你什么人？行侠仗义之人。殿下，这一幕是不是似曾相识啊？难道？原来是你！我们正是来收你命的。果然是他。对，我100%确定，这拳脚姿势一模一样。没想到你的武功竟然如此高强。那你说，跟我斗什么？你不能杀我，我母后可是当朝太后，连陛下都得畏惧她3分。你看我像是畏惧她的样子吗？那你杀了我，你知道意味着什么吗？我不杀你，就意味着有无数冤魂无辜死去，所以你必须得死。这什么？果真是你！没想到我辛辛苦苦寻找的救命恩人，居然是你！救命恩人？我这辈子救过很多人，你说的是哪一个？就是比武招亲的前一晚，我被南蛮刺客追杀的时候，当时车马都翻了，是你救了我，这就是你掉落的半截玉佩。你这么一提，我好像有点印象了。那该死的秦豪竟然冒领你的功劳，所以那些刺客也是你杀的。那些药，不会是你下的吧？殿下，秦公子救了你，都低调不留名，绝不可能是他下的药，一定是那秦豪。这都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，我刚才听见有人说，要是我求来雨，就陪我一晚，是不是真的呀？我什么时候说过？对，殿下，我可以作证，真的说过。都给我让开！800里佳琪，等我这死！800里佳琪，莫不是陛下出事了吧？报！启禀殿下驸马爷，申太后嫌二王爷反了，朝廷危在旦夕，这是陛下给我的信件，要我亲自交到驸马爷的手里。亲爱卿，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朕可能已经不在。太后一等终究还是快人一步，里应外合，与南蛮大破无惧，招致弱将军没生气。秦王府一兵未动，已被侧覆，这大梁江山社稷，全靠你了。该死，还是没料到他们这么快。皇兄，快给我备马车，我要回京救皇兄。怎么救？你是想一人敌几10万叛军吗？
那我也不能看着皇兄白白送死。皇上应该还没死，要是死了，这叶宁轩终究会背上一个弑君的罪名。目前应该是被囚禁起来了。眼下我担心的是赵将军的安危。对，赵将军被生擒，一定遭受到了非人的待遇。眼下只有看秦王府那20万兵马。秦王府已被策反了，刚才的那几个杀手就是秦豪派来的。什么？那我们不是全完了？不，还没有完。诸位，你们也看到了，如今奸人当道，居然伙同南蛮，将我辅国赵将军给囚禁起来。如果他们做了皇帝，我们肯定会被凌迟处死。我们死了，你们可以想想你们过的生活。如今朝廷内忧外患，圣上都不惜派我们来解救你们。再看看那些奸人，竟然趁乱夺取江山。你们建功立业的机会到了，老弱病残留下来建设家园。是爷们儿的就跟着我，平定反贼。这咱们能行吗？我们去，是驸马爷救我们于水火之中。对，驸马爷要是死了，这天下还有谁真正关心我们？去！好，我们整装待发，先去救回赵将军，再杀去荆州城。据人员统计，所有年轻力壮的人马大概有5万人，但是南蛮那边有几十万军马，我们该如何救赵将军？救赵将军何须5万人马，给我5000就够了。对了，上次让你搭建的兵工厂建得怎么样了？你给的那个图纸太难了，我们只造出了最简单的炸弹。不过有一点我不太懂，你不是有什么异能购物吗？在上面买就可以了，为什么还让我们辛苦造？哎呀，那网上不是什么东西都能买的，不过有炸弹也就够了。对了，你带人回京城，想办法将我那不争气的爹娘给救出来。他们不是反了吗？他们应该不会反，不过我那不争气的二弟可能已经丧心病狂，为夺取兵权控制了秦王府。还好当时没有跟着他，不然我现在就变成了反贼叛军了。哼，现在知道我的好了。这个给你，这个有祛疤的效果，我说了能治好你的脸。这个应该很贵吧？用在你身上多贵都值。哎，你干嘛呢？外面还有人呢。放心，我很快的。四面包抄，把他们堵那块。报告秦将军，4大杀手全部夭折，驸马爷正带着5万大军赶回荆州城。这家伙果真会武功，这都灭不掉他。秦将军息怒，这驸马爷回来，对我们来说不算是件坏事。对了，他哪来的5万大军？他从10万难民叛军中动员了5万青壮力，回京平复叛乱。下去。太好了，鹬蚌相争，我们渔翁得利。哼，5万人能掀起什么风浪？那得要看谁来操纵这5万人了。太后一党虽承诺你为辅国将军，但你终究不是自己人。等他们政权稳定，他们必清掉你。他们敢？以后谁敢和他们合作？兄弟之间都能反，更别说你。我原本的计划便是打着为大梁皇帝报仇的口号杀进去，你来称帝。但现在他们底蕴还是太雄厚，有些不妥。等你大哥带兵回来就好办。我也能当皇帝？当然，只要咱们找准时机，让你大哥去折腾，咱们按兵不动便是。行，一切听你安排。哼。太好了，大王，长公主没得到，那她这一游也可以啊。这赵芷若可是号称大梁第一冰山美人。你如果还算是个男人，就请给我个痛快。放心，本王不会杀了你，本王还要好好处刑你。那家伙抢了本王的女人，我听闻好像你与他也有些故事，老子必须报复回来。我跟他根本就不认识，请一刀了结了
那就太暴殄天物了。来，让本王好好爱一个。大王，现在不是风流快活的时候啊！那小子未死，我南蛮不可放松。我叫你过来是辅佐我南蛮的，不是过来扫老子兴的。等我南蛮大军养精蓄锐，大梁江山都是我的。那一个毛头小子，何须放在眼里？启禀大王，我军大营3里外发现一股神秘部队，压营扎寨。什么？竟敢在我军3里地外扎寨？是谁干的？难道是太后一党想趁机吞并我们？不是，太后一党做不出这等荒唐之事。对方有多少人马？据前线来报，大约几千人。什么？几千人就敢叫嚣我南蛮几10万大军吗？难道是他？也只能是他做出这等创世之举。秦墨，真的是你吗？你来救我了吗？报告大王，对面派来是个使者，通知大王立马放掉赵将军投降，方可保命，不然一个不留。放肆！竟敢辱我南蛮大军！来人，把那来使给我带上来，本王亲自砍了他！妈的，反了他了！真的是你？对啊，我是来救赵将军的。你这叫救？你不是挺聪明的吗？怎么会犯这种低级错误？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功夫啊！小子，你这回是当谁的来使？我既是军来也是使，我这次来是特意来告知你们，赶紧将赵将军给我放了，立即投降归顺于我，否则你们南蛮国将寸草不生。这家伙莫非是返璞归真，又变傻了？这是正常人说的话吗？秦墨，我知道你很懂兵法，但是大梁都亡了，哪来的军队给你实现你说的一切啊？看见了没？这可不是我说的，连赫赫有名的赵大将军都这样说了。你来了也好，好好看着本王如何宠幸他。如果警告无效，明天你们的将是飞机炸药。别说我没给你们机会。飞机炸药是什么？飞机炸药是现代战争，你们觉得还和你们古代战争一样，拿人头去堆，看谁的马更快，刀更锋利吗？现代战争已经不需要人了。你都死到临头了，把你的破嘴给我闭上！但我还会上你的当吗？啊！什么声音？这是死神的召唤。那是什么？老夫也不曾知，是鸟吗？也不像啊。那是收割你们的死神镰刀。这怎么可能？这么一个小玩意儿，就瞬间让一群士兵粉身碎骨。有了这玩意儿，还真不需要任何计谋阵法了。这是什么妖魔之物？来人，拿弓箭给他射下来！这太恐怖了！这就叫恐怖了，更恐怖的还在后面。这几架只是警告，你说如果铺天盖地的这玩意儿飞到你们南蛮国上空，你们整个国家都将会化为一片焦土。别，仙人，我错了，求求仙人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退回南蛮，此生不入大梁。现在求饶，是不是太晚了？请求高人给我们一次机会。高人，南蛮大军愿替其赶走太后一党，恢复大梁江山，只求高人饶一命。看来你们还是挺有觉悟的。既然如此，
那我就给你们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。谢谢高人，我们誓死效忠。还是这群南蛮之人好忽悠，一架无人机3000，换算成白银就是30。我辛辛苦苦赚这么久的钱，才买了6架，我哪来那么多无人机？不过眼下救兵是有了。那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给赵将军松绑，好酒好菜的伺候着。对不起，小人是被高人的审问给震懵了。对，快给赵将军松绑，好酒好菜伺候着。饿好久了吧？真没想到，如此情况下，你仅凭一己之力，能做出如此惊天之举。我这人呢，就是喜欢救人，尤其是救女人。你看，我救了苏校尉，人家以身相许；我救了长公主，人家就跟我花前月下。如今我又救了你。什么？你竟抱着目的来救我？那倒没有，只不过我堂堂辅国赵将军，岂能被那南蛮给糟蹋了？意思得被你糟蹋。你看啊，他们都被我收了，如果我还差了你，大伙也不会同意的。大伙是？大伙都期待着呢，你就别扫兴了，行吗？如今家国危难，你脑子竟还想着那种事？放心，大部队已经往荆州城出发了，咱们随后赶上便是。那你温柔点，我有些紧张害怕。放心，我会很快的。前方怎么样了？公主殿下，我们的人被对面给围困了。虽然大伙意志坚定，但终究是散兵游勇，抵不过正规军啊！该死，还是太小看对方了。我们这都没到荆州城呢，一定是走漏了风声，直接被对方给围困了。公主殿下，对面已经开始收拢包围了，我让兄弟们带你们突围出去吧。秦墨呢？秦墨那个家伙怎么还没回来？驸马爷带着5000人去营救赵将军了，可能早已生死未卜。苏校尉被派去营救驸马双亲去了。2个会打仗的人不在，留我一个不会打仗的在这镇守。大梁危矣，大梁亡矣！敌人来了，快跑啊！逃命吧！殿下，快走吧！你们走吧，我宁死不做亡国奴。小瑶誓死效忠殿下跟前。吁，停！长公主，你这是何必？朕也没说要杀你啊！孩子，下来吧，别再给陛下挂上一个弑杀兄妹的罪名。你们这群反贼，我叶云舒变成恶鬼，也不会放过你们的。恭送大梁公主上路。不至于吧？我这驸马爷刚实至名归，你就想要自寻短见啊？你怎么才回来？我还以为你死了呢。我这不是救赵将军去了吗？这赵芷若不是被南蛮国王生擒了吗？难道放出来了？怎么可能？一定是这家伙趁其不意，偷偷救了出来。这群南蛮废物啊！救出来，今儿不还得去送死？
那就让他们死得整整齐齐。你是来救我的，还是来送死的？怎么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？对，好不容易组成的难民军都溃败逃亡了。你们觉得秦墨会打没把握的仗吗？可是怎么哪还有人呢？不知道我算不算呢？哼，南蛮国王，好久不见啊，长公主殿下。不是，这很意外是吧？不光你意外，对面更意外。我说南蛮国王，你几个意思啊？墙头草，两边倒是吗？怎么能说我是墙头草？你们是反贼，我替驸马爷清剿反贼，那我就是大梁的功臣。好你个吃里扒外的东西，朕给了你这么多好处，你竟然还敢反朕？这兄弟之间都反了，我们不能反吗？平克二王爷，三王爷死了！什么？我是一直没有老三的消息，死了？这谁？是谁干的？驸马爷被驸马爷一拳给打死的！给我踏平对面，替三王爷报仇！对，给我活捉凌迟的畜生！南蛮国王，看你们的了，你们先冲锋陷阵，我在后方用飞机、炸弹远程支援你们。好，有那震天神器支援，我军必胜！给我杀！杀！刀剑无眼，我们先回后方营帐等候。走吧。这两军交战，你不去前线指挥，竟在这喝酒；你不去放你的震天神器。震天神器是什么？就是一块飞行的铁片，能操控撞击人产生爆炸，威力巨大。那还等什么？赶紧拿出来用啊！用个嘚儿啊！那玩意儿老贵了，一边是南蛮，一边是叛军，我要的就是他们两败俱伤。况且这南蛮国王虽然嘴上说的好听，但南蛮侵扰大梁可是有上百年了，你能保证他们以后知道我这些东西不反吗？所以咱们只需要坐山观虎斗。你这脑子怎么长的？为何如此聪明？我这叫防患于未然。再说，你们没有发现啊，这还少了一个人吗？谁？秦豪啊，他手上可是握着20万秦家军呢，他也在等待时机。我还是保留精神，想想要怎么对付他吧。怎么把这个家伙给忘了？他手上有20万大军，不可小视。那你想到办法了吗？还在想。报，大王，我们的人刚与大梁军在北坡大战2天2夜，如今又参与战争，士兵太过疲惫，敌不过呀！妈的，不是说有震天神器支援吗？怎么到现在连个响都没有？该死，我们被那小子给骗了！一开始就把我们当棋子使用。什么？我原本还打算跟着他混，他居然……奸贼，竟敢反朕！六杀！杀！快走啊！我死了！秦墨，你个王八蛋，给我滚出来！怎么气数用尽不敢出来了是吗？谁说我气数用尽了？如果是，还有最后一张王牌没有用呢。哼，你还有什么王牌？连南蛮大军都被我打得四散而逃。放眼整个世上，你还有什么人？有啊，不信你听，这马蹄声是越来越近了。哟，打得好热闹！秦将军，太后一党现在已是疲惫之势，
我们无需费力便能将其击败。现在这大梁江山是我的了。好一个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！朕封你做辅国大将军，你竟然敢反朕！你当王爷都不满足，我怎么能满足呢？行啊，还是你会玩啊！借刀杀人，替你弟弟扫平一切障碍，拥立他为帝，这就是你所谓的王牌。停，打住！什么叫他替我扫平一切障碍？明明是我自己未雨绸缪。至于他，恐怕见不到明天的太阳。义子，你敢！你给我听好了，你现在唯一的目标就是清剿叛军，匡扶大梁，懂吗？豪儿，你清醒点儿，你听你爹的话。好啊，耍小心眼是吧？拿爹娘来对付我，你觉得可能吗？来人，给我杀了他！混账！现在我算明白了，秦家所谓的天煞孤星，不是你大哥，而是你！你大哥一直在救你，你明白吗？什么时候救我了？太后一党造反，你率领秦家军一兵未动，未去护驾，已算是造反。现在给你机会，将功补过。你大哥怕秦家军遭受重创，想办法让南蛮与秦内斗，就是给你建功立业铺路，你明不明白呀？这明明是我让他们鹬蚌相争，我在渔翁得利，怎么叫让他们给我铺路呢？豪儿，以你大哥的智商，不可能不知道你那点小心思。他若按兵不动，你造反的罪名便坐实了，到时候秦家军就会被太后给瓜分了。他有你说的那么好吗？他可能巴不得我死吧。非也。陈学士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来这儿解除二公子的心魔。二公子可还知，当初在翰林院，老夫出的一道题：君子喻以义，小人喻以利。你大哥的解析便是，有的人是看向远方，有的人只贪图眼前。当时他比喻的就是你们俩。比喻我俩？对，所以老夫当时又问了一句：这利与义是否水火不容呢？你大哥现场吟了一首诗，老夫现在还记得：煮豆燃豆萁，豆在釜中泣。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。对，我确实有些印象，只是不太明白其中的意思。煮豆要用豆萁，豆萁在锅下燃烧，豆在锅中哭泣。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。比喻的是同一爹妈生下的兄弟，为何要互相伤害？这当初只以为是一首普通的小诗，原来寓意这么深啊！一首诗而已。那你可知南蛮剑客那晚有人把你打晕，南蛮剑客要刺杀你，是谁救的你？秦墨明明知道是你给我下的药，皇兄追问他的时候，他却闭口不提。还有，在南方赈灾的时候，你派4大杀手杀他，他依旧没有生气，只是担心怕你造反，成为千古罪人。秦将军，别信他们的，当下优势在我们，灭了他们，整个大梁江山都是我们的。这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路要怎么走，你自己考虑清楚。不，你一定是骗我的。你如果真的在乎我这个二弟，就不会抢我的女人。宋璎珞你抢走了，长公主你也抢走了。如果真的在乎，就不会这样。不就是女人吗？行，大哥我赔你。赔给我？对，赔给你，而且包你满意。大
哥早就预判了你的预判，知道你肯定会为了女人跟他闹起来，所以早就提前给你准备好了，抢了你2个，今天就赔给你3个，怎么样？还满意吗？秦将军，你好酷啊！二公子，你好帅啊！秦将军听令，清剿反贼，护我大梁，给我杀！原来这就是你所谓最后的王牌，给我杀！这是啥呀？这叫黑丝，摸上去手感细腻丝滑，特别是穿在兄弟妻身上，更能激发男人的原始欲望。你他妈还来是吧？